见你，走推开的这扇门里。苏我也为了从前，我们的长发都将被摘去。在天亮来临的时候，在唱上面的安排呢，就是他自己的音色，我觉得他的音色就跟他的性格一样，然后所以在第一段就第一段主歌是比较往内敛的，但是到了我的话，我的那种所谓的那些弹幕里面说的不正经唱歌的那种不成魔不成风的那种状态出来，有一个对比。我爱你，以为苦火已离去，写出最温柔的回忆。我尽量想还原就是那个皇后她的那种压抑，就是他的难过，就很多很多难过的事情，我也不会这么 open 去说这些东西，就说可能需要我这样一个角色来类似演绎一下皇后的这种感觉。